气压计，气压计其实是要给你一个反馈高度信息的，就是离地面多高。然后当时我们到了美国以后，应该是没有对它进行校准，导致它下降的过程当中，对地面或者是车身的这个高度的估计不足，导致它没有成功降落。然后现在我大体讲一下我们怎么实现这个 auto landing 的。其实呢，这个就是我们用了missile serving 的方法。missile serving 的方法分为两种，第一种是 position based missile serving， 第二种是 image based missile serving。那这两种方法有什么区别呢？就是说，这种 position based missile serving 馈给这个 controller 的这个信息，这个误差信息是这个飞行器距离这个汽车的三维位置，就它俩之间的位置误差。那 image based missile serving 呢，馈给这个 controller 的是什么呢？馈给它的是一些 low level 的 image feature， 就是比如说我这个飞机一直盯着这个 image 的中心看，一直跟着它飞。当这 image 的中心呈现出一种什么样的特征的时候，就比如说它的中心某个位置，然后在视野中占了多少的时候，然后进行停止。但是这种 image based 的missile serving 精度特别高，但是不适合这种大距离的这种跟踪，所以说我们采用的是这种position based missile serving。在这里呢，我们是其实大疆没有为难我们，没有让我们就是通过纯视觉的方法对这个汽车的三维位置进行一个估计，而是说在这个车身上打上了一个 APRO tag。其实这个 APRO tag 有一个什么用处呢？只要摄像机看到这个 APRO tag， 那么 APRO tag 就会就是这个就识别 APRO tag 的这个程序会给系统发送一个就是它在 camera 坐标系下的这个三维位置。在 robotics 里边呢，我们通常用一个矩阵，一个 homogeneous matrix 来代表这个一个物体的位姿，这个 R matrix 的这个 submatrix 是一个3×3的矩阵，然后它是代表了就是说。它是代表了，就比如说，相对于这个 camera 来说，我们得到了一个，在这个 camera 坐标系下，我们得到了一个这样的一个 matrix。那么这个 R 呢，就代表了这个汽车在摄像机坐标系下的一个三维的旋转的姿态位姿。然后这个 P 呢，就代表了在这个摄像机坐标系下这个车的三维位置，就是 x y z。然后我们只要得到这个 transformation matrix， 基本上这个问题就可以说是解决了一大半。如果说大家没有给我们贴这个 APRO tag， 让我们自己用纯视觉的方法对它进行估计的话，精度会非常的差。所以说这方面是大家没有难为我们。然后我们得到了它相对于它的位置关系以后，然后通过这无人机自身的参数信息，我们可以得到这个摄像机。这个云台，摄像机相对于云台的位置关系，然后云台相对于这个无人机自身的位置关系，通过这个 transformation matrix 的 calculation， 我们最终能够得到这个无人机的重心，或者是说它的这个着陆点相对于汽车的这个位置。这样的话，我们把这个汽车的这个位置信息馈到这个前馈馈到这个 controller 以后，然后就可以实现这个它的追踪与降落。但是在这里边有一个非常关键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因为下边这个移动汽车的速度非常的快，所以说它出现在这个摄像机的视野中可能只有那么1-2秒，这时候这个飞行器还来不及加速，这个车就已经出去了。所以说它还没有来得及反应，这个车就已经消失了，它就没有办法继续追踪了。所以说我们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然后我们除了这个主控制器以外呢，我们还除了这个主控制器以外，我们还在这个云台上做了一个简单的 PD 控制器 ，PD controller。然后这样的话，只要汽车一出现，这时飞机的还没有来得及加速，但是这个云台这个摄像机会通过一个 PD 控制，会一直朝着这个下边这个汽车转，一直转追踪的。然后它追踪这个云台追踪下边这个车一段时间以后，
这个时候这个飞机就有足够的时间来反应加速追踪了。然后因为飞机的速度可以达到10米每秒，然后它加速以后就可以跟得上这个汽车，从而达到一个追踪的效果。所以说，可以总结一下，这个auto landing 算法里面，实际上就是说，一个是这种位置的计算，就是这个得到这个 matrix， 然后得到这个 matrix 以后，就是汇到一个标准的这个前后控制器里面，然后那个就是 feed forward controller 配到这个控制器里，然后这是第一点。再一点就是说那个我们用了这个摄像机云台，为摄像机云台单独设计了一个 PD controller， 从而能够让它先提前捕获一下，给这个无人机留足充分的这个加速时间，这是第二点。然后第三点呢，就是说我们设计了一个，就是说那个一个降落的步骤吧。首先呢，这个飞行器完成搜索任务以后，它会通过汽车里边的那个遥控器发送的 GPS 信息，然后进行一个粗定位，飞到这个飞行器的附近，然后大概是在这 H2的高度。然后呢，当它发现汽车以后，就是到这个位置以后，当它检测到这个大的 Approach tag， 这个大的 Approach tag 大约在10米到15米都可以检测到这个高。然后它检测到这个大的 tag 以后，就开始追踪下降。然后当它落到一定的高度的时候，比如说到了 H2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大 tag 已经没办法看到了，这时候它再自动的切到周边的小 tag 上，然后继续的追踪，最终实现一个平稳的降落。但是这是我文章里的几个截图吧。在文章里边，我们证明了，虽然从理论上证明了，就是说，只要飞机的速度能够大于汽车的速度，通过加上云台的辅助以后，就能够非常平稳的追到它，并且实现非常平稳的降落。但是从实际的实验来看的话，其实并不是这样的，有可能会有其他的许多的原因导致，这个飞行器只能追上6米到7米左右吧。就是通过最终比赛的那一天也可以发现，其实你如果用8米每秒的速度，虽然飞行器是10米每秒，但是汽车是8米每秒的速度走的时候，你这个飞行器还是很难追上的。这里边可能是由于它的加速度不足，然后再一个是由于它积攒的计算资源的就是线程太多，然后反应不过来，这些各种各样的原因导致了它并不能够根据我们的这种期望的速度对它进行追踪。然后这个是在搜索区域进行搜索的一个就是自主搜索。自主搜索呢，当时我们没有录制视频，但是我的一个队友在旁边通过这个是当时是实时直播的，实时转播的，然后他通过这个使用手机拍了一个，这个是我们的飞机在这个搜索区域进行搜索。其实这个在这种搜索区域里搜索比这个通常的这种荒野搜索和这个那个自然资源监测要更加的困难，这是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这种荒野里边是没有非常明显的突出物的。这个你像森林的监测，你也可以飞到很高的高度进行监测，但是在这种环境下就不行了。这种环境下你肯定要飞到屋子里边，要飞到桥底下，然后你只能以2米到3米每秒3米的这种高度进行飞行。所以说这种障碍物很容易就碰到，所以说必须有非常强的这种clear avoidance ability。最终它这个官方给出的视频里边，官方给出的视频里就只有一小段，因为最后就在 testing 那一天有几个进去了，但是炸机了很多。然后在那个真正比赛的那一天，就只有我们一个队进去了。这个肯定是这段视频肯定是那什么，是测试那一天的视频，因为测试那一天这个地方有 Approach tag， 然后在比赛那一天它把 Approach tag 拿掉了。可以再看看，这地方其实是有 Approach tag 的。然后在这个讲这个clear avoidance 之前，然后我大体讲一下是我们的就是 coverage 策略，讲一下我们的 coverage 策略是什么样的。因为这个的话，在这次比赛当中，或者说在通常的这种森林以及农田的监测的过程当中，我们能够提前得到这种农田或者是森林的 GPS 坐标信息，会是一个比较标准的这种矩形啊，或者是多边形。所以说我们你比如说它是一个这种情况，所以说对于这种的
只要我们知道 GPS 信息，我们其实都可以用这种牛耕的策略来进行。在我们在那个进行这个搜索的时候，其实也是用的这种策略，飞行器，然后先往前飞5米，然后向左转90度，然后再飞，然后再这样一直转。所以说，然后呢，就是说它在实时飞行的过程当中，然后通过周边的传感器，通过这个Clear Avoidance Algorithm 进行障碍物的探测。它一旦遇到障碍物，我们用一个非常简单的策略，就是拉起以后上升到5米，比如说，然后再前进，然后通过底部的传感器探测到，如果下方很浅以后，然后再降落。这是一个就是非常简单的一种思路吧。然后但是 Terrain Coverage 这个是一个单独的领域吧，应该是在优化中涉及的比较多。你像尤其是对3维地形的这种规划，如果是在一个山谷当中进行这个搜索救援的话，这个 Terrain 这个地形覆盖算法可能会非常的复杂。你可能说你要保持这个对地面的搜索高度的话，然后你可能也要按照这种地形来进行一个怎样的这种 coverage 算法。现在我们呢，其实在这个比赛当中呢，我们主要是关注了这2点，然后这一点呢是我们通过提前手工设计好的，然后把它注入到我们这个最终的程序当中。下面我就详细说一下这个我们用到的这种避障算法。这个避障算法呢，其实是依赖于大疆的这个Guidance 传感器的。大疆的 Guidance 传感器呢是有5组，然后比如说这是一个无人机。它的5组 Guidance 是分别分布在这个位置，这地方有一个 Guidance， 这地方有一个，这地方有一个，这地方有一个，然后在这个底下还有一个，一共是5组。这样的话，它形成一个 body-wide avoidance system。然后每一个呢，实际上这中间有2个超声波，然后它可以覆盖这块区域。然后这个地方是有双目摄像头，通过双目摄像头，我们可以覆盖这样一个区域。所以说，实际上这片区域的这个山度信息，就是 RTPD 信息吧，我们是可以获得的。然后比如说这个也可以这样获得。其实它的死角是相对来说比较小的一个死角了。然后呢，我们拿到已经就是计算好的这种山度图像以后，我们是这样做的。然后我们把这个山度图像，比如说这是一幅图像。比如说飞机在这个位置，然后这是它向前飞行的一段距离，也是摄像头可以看到的一个带吧，对不对？然后呢，这个我们把这个它按照它的深度，按照距离飞行器的深度，把它翻成了一共是，我记得是翻成了9层，这有点像翻成领算法，把它翻成了9层，然后呢，每一层是2米。然后我们在这个每一层上进行发掘，就是目的是在每一层上找出一个口，就是找出一个飞行器可以足够飞行器穿过的一个框吧。然后因为我们飞行器是直着往前飞的，所以说我们就先假设它的正前方有一个，比如说2米乘以2米的这种隧道可以供我们穿过。然后如果说这里边这个框里2米乘以2米的这个框里有障碍物的话，那我们就根据障碍物的分布，然后向它相反的方向移动这个框，直到找到一个就是能够穿过的框。如果说通过一系列的努力没有找到这个可以穿越的这个隧道的话，我们就给予这个红色的警示。如果说经过一番寻找以后，找到了一个就是说还有一些障碍物的，还有些许障碍物的框，然后我们也会给一个黄色的警告，并且给出一个这个建议的飞行方向。就比如说这个吧，就比如说在这个，然后这样的话，它最终的探测距离是说，我可以安全飞行的距离是2米，就是说我前方2米的位置基本上是安全的。但是这个2米是非常粗糙的，因为它这个山度的信息不是很准，然后是非常粗糙的。然后，但是呢，可能会有一些就是说建议，就是虽然2米是这个精确的，虽然这个2米内是没有这障碍物，但是你飞到2米以后可能会撞到这个东西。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它那个
2米的深度可能就是这个数值不太精确，所以说他给出一个建议是要往左再飞行一下，然后这个杠的长度就代表了我们就是飞行的距离，然后这9层就分别展示了在这9个不同的层上我们探测到的障碍物，可以看到这个前2米是没有障碍物的，是比较安全的，可以探测到距离，但是在第1层、第2层、第3层、第4层，就是说尤其是第1层当中。会探测到零星的障碍物，尤其是到了第5层和第6层的时候，会探测到就是把这个 H 都探测出来。这是一个基本的思路吧。这里边是我们一些的实验结果。你比如说你像这种到这个地方是我们就是采的机组比较极端的情况下进行测试，因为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在实际的飞行过程当中，这种高度比较高的大型的障碍物还是比较少的，其实是比较容易能够探测出来的。在这种极端的情况下呢，我们可以看到，你像如果在这的话，它是显示比较安全的，但是你要再继续往前飞一点点的话，它会给你一个黄色的警告。你继续往前飞的话，是给你红色警告，告诉你前边就已经是 block 掉了。你像如果是我们对着天空这种非常空旷的位置进行探测的话，就是可以告诉我们是一个，就是说前方状况比较良好，是一个绿色的光，我们可以继续往前飞。这个我在文章中就是把这种方法比喻成一个就是隧道挖掘了，就是说我们先挖2米看看，就是前边这个隧道能不能够挖得通，如果能够挖得通，那我们就可以通车。然后如果挖不通，然后我们可以就稍微偏了一下方向。这个其实和翻水岭算法还是比较像的。然后这一组是我们就是这个呢，这个横轴就是一个统计数据吧。这个横轴代表的是相对于这个飞行器的距离，就比如说这个是飞行器的位置，然后这个地方就是离飞行器越来越远。然后这个纵轴代表了这种它的就是在不同的 level 上有 probability 的这种有障碍物的这种 probability。你可以看到在这2个位置，在这2幅图当中，前方在距离飞机这么远的一个